许愿，许愿，赞。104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所以毕业快乐。好，祝学长万事如意，事事顺心，毕业快乐。国风毕业快乐，然后，希望毕业礼物你们喜欢，虽然我看不到银色的游戏，然后额外加场，花花要记得可以毕业，哥哥额外。喝哥你就算了好了，娟哥啊，真的很厉害，真的是人生胜利组，书读得好，又交到女朋友，又找到自己人生的兴趣，唱和唱的，好了，就是废话不多说了，就是希望你能够毕业快乐。那对了，去清大那边电报所有人吧，去吧，皮卡丘。哇，毕业快乐！毕业，好，陈，我最亲爱的学姐陈依雨，时光不类似，你跟我相处的三年就这样，匆匆的。子萱，不要再打啰了，祝你毕业快乐。嗨，学姐，毕业快乐，学姐毕业快乐，还有308栋友，希望你们都可以顺利毕业，拜拜。建佑，嗨，毕业快乐，拜拜。学姐毕业快乐，有空要回来看我们哦。表姐，你们常年这样做真是蛮厉害的，衷心祝福。表姐，祝你们未来能够红尘万里，然后要是。只想恭喜杭州大毕业了，毕业了！各位学长姐，祝你毕业，祝大家前程似锦。王姐、莫姐、小秋，还有杨三、薛学长，然后毕业，所以祝福毕业的时候。顺利，也可以拿艰辛，或是就是祝福你在这条路上都可以永远保持一颗善良、温暖的心，还有相信这条路上走起来不会太苦，不会太难过。祝福你，学姐还不到两年你就要毕业嘞，还有打宝。应该会顺利毕业吧？你们两个毕业以后，你要常常回来跟我一起吃家具哦。然后你可以转成美食走。最后祝你们毕业快乐！希望可以考上台大，然后
李子颖呢是数学营的队伍啊，很嗨啊，啊谢谢他，然后谢谢雅芳啊，借我很多的书跟笔记，哎我都还没还，然后谢谢那个很像神经病的吴雨婷啊，那个时候数学营的时候队副长啊，很像神经病乱跑乱叫，到现在都还很难忘。好，蛮祝你是学长姐毕业快乐，毕业。对啊，换我好，学长祝学长毕业快乐。虽然没有常常一起吃饭，可是你还是对我很好的。有吗？没有吧。好，那就这样了。那记得以后常常来找我。拜拜，石头。吴雨婷，再见了。祝你有个美好的日常。要变瘦，要变美，还要交到男朋友。这都是。不可能的，祝你毕业快乐。相处最久的就是系篮的学长了吧？郑宇、陈博、柯柯、许立中心、基巴先生，还有球星亚当之一。在系上，你们是让我尊敬的学长姐；在球场上，你们是最给力的队友。在人生路上，你们是值得信赖的好伙伴。还有其他学长，像是许悦、丽人、郑伟、浩刚、齐宇，跟你们在一起的时候真的很快乐。如今你们都要毕业了，真的是很不舍。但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所以我还是要祝你们毕业快乐。一二三，祝你四级毕业快乐！拜拜！继续的力气，亲爱的宝贝，有我陪着你，鼓起勇气抛开伤心，因为青春就该好好闯一闯，要飞翔，要寻找真理想，不要害怕失败会受伤，乘着梦想往前，别说累，总有人在你身旁为你加油啊，逆着风也要飞翔，很辛苦也要坚强，带着梦想去飞翔，努力啊，乘着梦想往前，别怕黑，总有人在你身旁为你祝福啊，是风也要盼望，很受伤也要勇敢飞翔。也许会失望，也许很受伤，跌跌撞撞失去方向，但是青春就该好好闯一闯，去飞翔，去寻找真理想，不要害怕失败会受伤，努力啊，趁着梦想往前，别说累，总有人
身旁为你加油啊，逆着风也要飞翔，很辛苦也要坚强，带着梦想去飞翔，努力啊，趁着梦想往前，别怕嘿，总有人在你身旁为你祝福啊，逆着风也要盼望，很受伤也要勇敢，不要害怕失败会受伤，努力呀，趁着梦想往前，别说累，总有人在你身旁为你加油啊，逆着风也要飞翔，很辛苦也要坚强，带着梦想去飞翔，努力呀，趁着梦想往前，别怕嘿，总有人在你身旁为你祝福啊，逆着风也要盼望，很受伤也要勇敢，亲爱的你别在意，别管一路风和雨，做自己，星光多么的美丽，安安静静我和你，笑看那些不如意，只要